大家好，在祈祷中，人们常说，愿飞行的起降次数保持一致。尽管飞行员很出色，但有时候仍然会发生硬着陆的情况。这里是排行榜首位，不多说了，今天我们将讨论这类意外事件。系好安全带，开始吧。JetBlue 292航班，2005年9月21日。载有140名乘客的 JetBlue 航空空客 A320-232飞机从加利福尼亚州伯班克飞往纽约肯尼迪机场。你现在看到的就是那架飞机，该机存在严重问题。起飞后，飞行员无法收起起落架，为了让空管确认故障部位，他们前往长滩机场的空管塔，结果发现前起落架偏离正常位置90度。显然，处于这种状态的飞机无法正常着陆。然而，飞机不能一直悬空，所以飞行员决定紧急着陆，选择的机场是洛杉矶国际机场。这架飞机在那里被摄像机捕捉到。为了燃烧多余的燃料，飞机在着陆前在太平洋上空飞行了2个多小时。然而，现在飞机已经进入了着陆状态，整个3382米的跑道都可以自由使用。当后轮接触到混凝土时，空客开始滑行，以防止损坏的前起落架接触地面。空管只是抬起机头，飞行员遵循指示。这次危险的着陆在洛杉矶最长跑道结束的300米前完成。尽管在前轮后面有火花飞溅，但着陆成功，没有火灾，也没有动体着陆，太棒了！玻利维亚总统的直升机。2019年11月4日，玻利维亚总统埃沃·莫拉莱斯搭乘了玻利维亚空军的直升机。通常情况下，国家元首乘坐交通工具时应该不用担心安全问题，但那一天却有点特殊。起飞后不久，由于欧洲直升机 EC-145 的尾翼故障，飞行员不得不迅速寻找在科尔基利镇附近停车场紧急着陆的地点。但正如您所看到的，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幸运的是，在这次事故中没有人员伤亡。着陆终止。假设您搭乘的航班遇到了暴风雨天气，应该飞还是不应该飞？这就是问题所在。然后您鼓起勇气选择飞行，但飞行中的感觉显然与平时不同。飞机的轮子触地时伴随着冲击，您会由衷的松了一口气。在2020年2月9日，风暴 Kiara 席卷而至，英国航空的波音777成功降落在伦敦希斯罗机场，乘客正好经历了这种心情。然而，庆祝还为时过早，因为在硬着陆后，飞机在地面上滑行了一段时间，然后再次起飞。乘客再次品味了在风暴中飞行的壮丽。第二次比第一次更顺利，我们应该感谢飞行员明智的判断和专业素养。风暴 Eberhard。2019年3月，横扫欧洲的风暴 Eberhard 造成了100亿欧元的损失，摧毁了成千上万的私人财产，并造成了损害。此风暴还给航空业带来了许多问题。仅在杜塞尔多夫机场，就有20架飞机取消了降落，必须重新起飞。其中一些飞机无法在杜塞尔多夫降落，转而飞往伦敦。尽管局势并不容乐观，但大多数飞机还是成功着陆。这场景令人壮观。双发涡扇引擎的轻型商务喷气机 Cessna 680尤其受困，被强风摇摆得像个玩具。虽然并非没有问题，但 Cessna 还是成功的降落在跑道上。引擎中的鸟。飞机在飞行时必须与鸟类共享空间，然而在这种邻里关系中，并非总是没有麻烦。正如2007年4月29日发生的事件，感谢英国的飞机观察者，这一幕被摄像机捕捉到。搭载225名乘客的波音757在从曼彻斯特飞往兰萨罗特岛的途中，许多乘客可能已经在心里憧憬着在加那利群岛最美的度假胜地优雅度过的假期。但由于这一紧急情况，计划虽然没有完全泡汤，但被推迟了。在起飞时，至少有一只鸟进入了波音的第2发动机中。Mayday Mayday Mayday 在无线电中响起，因为引擎起火可不是小事。45分钟后，飞机返回曼彻斯特机场，安全着陆在跑道上，乘客和周围的人都松了一口气。在海滩上着陆。2021年4月17日，前往佛罗里达科克阿海滩航展的人们期待能看到一些有趣的东西。美好的天气，温暖的沙滩，海上的特技飞行，还有什么能让这变得更完美幸福呢？
也许需要一点点肾上腺素。观众的肾上腺素在第二次世界大战雷击轰炸机的引擎故障时达到了顶点。TBM 复仇者的飞行员做出了明智的决定，成功的在没有海滩遇客的地方水上着陆。尼古拉斯·特里霍利将这次紧急着陆拍摄得非常出色，在这次事故中没有人员伤亡。然而，这次紧急着陆和随后的飞行员救援给海滩上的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具有讽刺意味的是，这架飞机于1945年12月5日在大西洋上空失踪的另外5架 TBM 复仇者涂成了相同的颜色。那个著名的飞行19是百慕大三角传说的象征之一。你认为1945年和2021年的事件之间有一些神秘的联系吗？停车失败。2023年8月13日，参加在美国伊普西兰地举办的航空展的人们目睹了一场意外事件。这个活动被称为 Michigan 之上的雷霆，所有人都在期待雷声总有一天会响起。然后，在飞行员团队进行最后一场表演时，雷声响起。来自苏联的一架旧型 MiG-23战机中射出座椅的作动时，空中升起了2个降落伞。我要先告诉你，飞行员是安全的。然而，战斗机继续飞行，最终坠毁在附近公寓的停车场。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观看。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请点赞并分享，我们对您的支持充满感激之情。